也认为是反核运动一个沉潜期，因为当反核运动不再跟民进党绑得那么紧的时候，其实你不管在媒体的瞩目上或者动员人数上，其实都大不如前。啊，它变成一个回到在地抗争的行动。可是呢，这也会被主流媒体去解释成说，反核运动是低潮了，或者民党不再支持了，啊，或者你们的群众不再多了。但是很少会有媒体去分析这个路线的不同，或者是甚至可能是不了解这一块。那后来其实，在96年之后呢，联合反自救会还是做了非常多的在地抗争行动，例如说法律斗争，例如说他们在核市场的用地。还有他通过一些都市土地变更的一些都委会的审议里面，一关一关的还是去挡。那有没有用呢？其实是有用的，因为它还是拖延了核四建厂的时间。例如说核四厂的这个，目前我们说这个冷却水排水的这个管道，就像我们现在的核1、核3厂，它都是在陆地上就直接排放入海。那个时候，公寮居民就抗争说，你这个出水口的这个土地，就是它。在都委会不可以通过，啊，甚至到都委会去要求都委不可以放水，啊，甚至居民甚至下跪，然后最后都委会终于决定说，这个土地不给核四变更。那所以后来核四厂他们没有办法，他们就发展就是他们就挖地下管道，啊，就让这个所谓冷却水的排出口，它不是在陆地上排放的，它从地下挖了一个地上非常沉的管道，然后伸到海中央再排放出来，变成所谓的海底排放管，啊，所以。因此，所以核四又延缓了它的施工时间，又延缓了非常，大概也有1、2年之久。所以这是在当地居民他们在思考如何去阻挡核四新建的一些策略。那还包含所谓的海上围堵，就是渔民开始抗争，然后所谓生态监测，就是监测核四它在当地施工的各式各样的一些环境影响。好，然后要帮他一旦违法就去检举他，这些都是阻挡他们的一些策略。做了好几年之后，其实大概在2000年的时候呢，就是反核运动出现的一个契机。那这个契机就是所谓台湾首次的政党轮替。那其实这个政党轮替呢，其实不要讲说，其他人甚至共寮居民其实自己都没有想到，所以2000年有个政党轮替就真的出现。所以其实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其实是有点措手不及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政党轮替之后呢，其实很快的，媒体就会开始追问说，获得政权的民进党说你们到底要怎么处理核四？那其实那个时候，其实我觉得连民进党政府都不见得有那么有心理准备，他们马上知道执政之后要干什么。所以其实，在一开始的时候，对于反核运动是很不利的，因为他开始问民进党说你们要怎么办，然后民进党回答的不好，所以其实媒体会一直在攻击反核运动的正当性，说其实你可能是。你们在反对的时候都讲很大声，但是你们其实没有想过执政也做不到，或者你没有办法去解决。如果核四不盖的话，他面对很多的政治问题和合约问题。那所以在那个时候，其实虽然是民进党执政之后，其实反核运动还发起了好几次的游行。那我印象最深刻的是2000年的5月13号，就有一场反核游行。那场反核游行那时候，520才是总统就职嘛，所以是等于是总统就职之前的反核游行。那时候的诉求就是，庆贺反核总统上任，然后希望新政府能够达成他的政治承诺。那所以其实，可是，在520总统就职之后呢，就是民党在执政之后，他说他不能就是不顾现实的规范，他就直接宣布废核，他说不行，所以又吵了半天呢。所以他们后来发展了一个所谓的核四再评估的一个机制。你就在想说，你怎么样才可以去宣布废核？那时候行政院想了一个，用经济部来主办一个核四再评估会议，他评估了很久，评估了很久之后，后来就是那个时候行政院长是张俊雄的时候就宣布，这个核四再评估的结果是他们决定不要核四，他就宣布核四要停工，经历过一个这样的过程。那其实中间有非常多的纷纷扰扰，不管是媒体的攻击也好，或者是这个再评估会议里面的彼此激烈的讨论都好。那宣布核四停工之后呢，其实大家都可以知道，如果还有印象的话，在核四宣布停工的那差不多100多天，接近4个月当中可以说就是台湾社会对于反核的运动的那个争论达到最高，达到最高。但是它达到最高，是不是一般人就是在那个时候就是非常的了解的，到底为什么要反核？到底可能这纯粹的正反双方的意见吗？其实我觉得却并不是。
如果我们在看那个时候的媒体，你可以看到他们所炒的东西，其实都不是政策面，都是政治的风暴或口水。他们争论的一直都说，陈水扁这样做太粗糙，或者是他是在跟连战会谈之后的下午就宣布复工，宣布停建，等于是打了国民党一巴掌，就是一直都在政治上面打转，但是却很少会去提说核四到底占多少电力，没有核四到底对台湾的能源会影响到什么，都不是这么详尽的讨论，而是你可以看到，就是在核四一停工之后，媒体就会开始做了很多恐吓性的报道，就是他会去访问一些企业，说你们这赞不赞成核四停建？企业这样一定会跟他们讲，我们不赞成。然后呢，他开始说每天股票下降，然后再就说我们经济成长会被拖垮，就是全部都是一些负面的批评出来。所以其实，在核四停建的复建的那个情况下，其实对反核运动而言，其实我觉得是很伤的一段时期。那反而导致在核四宣布复工之后呢，整个社会对于核四的问题其实就停下来了。为什么？因为大家觉得你们已经闹够了，我们不想再听了，不要再讨论，很腻了。这些都是在谈政治，并没有在这个民进党并没有利用那个什么样的情况把这个核四问题谈得清楚，这是一个非常可惜的一件事情。那其实，在停建那个当中，其实民间团体也试图要重新集结，然后想要把这个不平衡的状况能够扭转过来。所以我记得在那个时候的11月12日，就是在核四宣布复工之前，民间也举办了一个大游行，叫做"非核家园安居台湾"。那是希望能够持续这个停工，但是后来还是民进党挡不过国民党的政治压力。那所以民进党大概是评估说，他觉得再下去对他们政权有影响，所以他们就宣布复工了这样子。这是我们对他那时候的政治的评估。那可是核四复工之后呢，其实反核运动就真的获得了所谓的真的是一个致命性的打击，真的低潮了非常多，可以说从2005年至今都非常的低潮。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对于当地人来讲，核电厂附近的居民来讲，这是一种背叛。那甚至他们在当地再重新去跟群众谈反核的时候是很困难的，因为群众就跟他讲说，连总统都拿到了还是没有办法，所以其实我们就很认命了，没有办法，不知道在这个政治上要再怎么走下去了。那包含甚至其实后来在核四复工之后产生了一些问题，因为核四复工之后他就必须去谈他们当初停工的时候的赔偿的金额那赔偿金额当然不低可是这也导致了整个社会对于当时为什么要废核的不谅解，会对那些反核运动的不谅解这样子。那这些都是很大的压力。那其实还有更大的压力呢，是比较台面上看不到的。看不到的是什么呢？就是核四复工之后呢，其实它还是有很多的工程利益，但是它现在工程利益已经不只是我们所谓的黑金，已经不只是国民党，因为后来在民进党执政时期，很多民进党的势力或甚至立委其实都有在核四里面包工程。那这些传到地方上来，地方上的居民知道的时候是另外一层打击，因为这个打击其实是很明确的告诉他们说，民进党现在不反核了，因为他们也在分一杯羹，所以其实不断的外界的支持度下降，然后其实反核运动自己的信心也在下降。